大家好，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道题。因式分解 x 平方减 y 平方加 3x 减 y 再加2。我们看一下这道题该怎么去进行因式分解呢？你看这道题里面它出现了2个未知数，这样的话这个难度就增加了。我们先观察一下啊，这儿有一个 x 平方，这儿有一个减 y 平方，这一部分的话我们可以分解成 x 加 y 乘 x 减 y。但是这后面这部分的话，它不能再和它进行因式分解了，所以说这样去分解不行。我们再看一下啊，你看这里 x 平方，这里有 3x， 那么我们会想到给它用配方法跟它配成一个完全平方，那么这儿是不是应该加上一个3/2的平方？这儿有一个减 y 平方再减 y， 我们可以跟它提出一个负号来，这里面是不是就是 y 平方加 y？ 然后这里面同样我们也可以用配方法对它进行配方。我们看一下，跟它配上一个什么？这儿就是加 y 再加1/2的平方，就1/4。这两部分它都是一个完全平方，中间又是减号连接的，是不是可以用平方差公式对它进行因式分解？关键是我们看一下这个常数是不是正好等于2？你看这儿的话，它拆分开的话是9/4，而这个地方正好是减1/4，是不是等于2啊？所以说我们这道题的思路就出来了，我们可以用配方法对它进行因式分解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一起看一下，我们给它配方啊，把 x 平方和 3x 组合在一起，这里要加上一个9/4啊，然后这个地方减，把 y 平方给它拿到里面来，这儿就是加 y， 这儿就是加1/4。好，刚才分析了的啊，这两个它正好等于2，所以说我们这个大小和我们原来这个式子大小它是没有改变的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对这个写成完全平方形式，它是 x 加上3/2的完全平方，这儿的话就是 y 加1/2的完全平方。现在是不是一个平方差公式？我们直接套公式啊，平方差公式是这样的啊 ，a 平方减 b 平方，它等于 a 加 b 乘 a 减 b。那么我们把这一坨看成 a， 把这一部分看成 b， 我们直接套公式，那么就是 x 加3/2再加这个 b 啊，就是 y 加1/2乘 x 加3/2减去这个整体啊，大家这个地方符号容易错，这是减1/2，不是加1/2了啊。好，最后我们把括号里面整理一下，就是 x 加 y 加2，这块是 x 减 y 再加1。那么现在你看，我们分解到这一步，是不是就已经分解成功了？所以说这道题我们其实就是用了一个配方法对它进行因式分解。好，如果说你还有其他不同的方法，那么请在评论区和大家分享一下，感谢大家。